这歌应该有十几年了吧？看那个 MV 挺老的。这里没有人第一次来到台东来，啊，都是台东乘客。是在地人吗？台东人吗？不是。台北人吗？台北。哇，欢迎光临。是第一次来到台东吗？第一次来就可以听到初夜重唱，赶快回去分享这个喜悦给大家。来来。对啊，对对对，讲到这个，我们有粉丝团， yeah, 我们粉丝团叫初力二重唱 FB， 直接搜寻就会有。对对对，对，如果喜欢我们，可以帮我们按个赞。对，啊，不能按偶数的。对，然后我们在12月6号也是会把我们的那个创作分享来创作，在那时候唱出来给大家听。我们这几天都在整理歌，要把那个创作，拿出来。唱这样，不然我们一直在唱别人的歌。好，一样，这个剩下最后一首歌是我很喜欢的一个艺人，他叫庾澄庆。然后他在很早以前有写一首歌叫《让我一次爱你过》，然后我给他小小的改编，但是不知道我会不会弹错 key 啊什么。OK， 让我一次爱你过。我们是初力二重唱，是我们是初力二重唱。